Hello，大家好，我是红哥，先赞后看，好运不断。4月的话呢，近期呢又更改了一些协议啊，我们有看到 OK 的交易所呢，在今天的话呢，更改了一些细节，比如说它的上线的一些这个周期啊发生了变更了。之前的规定是4月24号呢就可以上线交易所进行交易了，现在的话呢要更改到5月3号呢才能正式进行交易啊。这个呢跟这个随着这个官方的主网上线呢有一定的关系啊。同时的话呢，我们所有参与打新的这些用户的话呢，基本上要锁仓1年啊。这一年当中呢，你是线性释放的，每个月释放1/13。那当然了，白名单的用户除外，白名单的5月3号上线之后呢，就可以直接的出售了啊。所以这个白名单的话呢，跟这个非白名单的还是有不一样的地方的。那另外一方面呢，我们接下来也会分享一个一级市场的信息，那大家依然可以去参与啊，参与的方式非常简单，待会儿我会在这个视频当中会给大家讲到怎么参与。那还没关注红哥的可以点赞、关注、收藏。好的，接下来我们来分享一下这个项目的一个实际的一个状况。那这个项目呢，它其实是由币安呢来进行孵化的一个项目。其实说是孵化呢，可能很多的一些信息呢表明了这个项目可能跟这个币安的有一定的这个亲属关系啊，也就是跟这个币安的合一呢，这个有一定的亲属关系。当然了，不管是亲属关系呢还是什么关系，我们要从这个项目本身去做一些这个分析。首先的话，这个项目呢本身它是没有什么的一个价值不是什么价值，没有什么太大的这个应用的一个场景，也就是没有应用。目前呢，我们了解的信息，它可能只是一个网页其他的呢基本上没有像其他的你说其他的项目，它可能还会出来一些应用，比如说什么游戏什么什么等等。但是这个项目目前好像没有这个功能当然的话呢，虽然说没有什么功能呢，因为背靠币安这个大的流量的话呢目前呢有这个 Sandbox 跟它进行合作的。那 Sandbox 呢，这个呢也是一个比较早的一个元宇宙的一个项目那接下来他们会跟这个EDU 的这个项目呢进行合作，共同去打造基于元宇宙的这样一个 Web3的一个教育系统。那这个 EDU 这个项目，它本来呢也是要做一个 Web3的一个去中心化的一个教育这样一个板块。所以说呢未来的话这个 Sandbox 也就 Animoca 呢可能会联合币安的一起去构建一个基于 Web3的一个教育板块出来虽然这个概念呢好像是比较新，但是的话呢基本上众人呢都不看好这个项目。但是呢，对于我们所有参与的人来说，基本上的风险应该是比较小的，毕竟的话呢，从以往币安的这样一个记录来看到数据来看到，它还是基本上没有破发的这样一个概率。如果这个项目破发，我认为币安将会在很多的这个人的眼里可能会产生转变所以说他为了他的口碑，他也不会让他去破发当然了，从另外一方面的这个官方的信息来看的话呢，这个项目它据说呢是在去年融资600多万美金如果真的有600多万美金的话呢，我认为未来呢还是有一定的能做起来的概率吧但是能做起来能做多大规模，有多少人关注，有多少人使用的这个可能就是一个问号了。当然了，未来怎么样呢？我们依然需要去关注不过呢，目前的这个项目从目前了解的资讯来看，它目前的价值可能不大那仅仅只是因为币安的这个头部的交易所呢有庞大的流量和这个用户所以说我们才会对这个项目产生更大的关注。如果说其他的交易所，我认为这个可能就不用去关注了那至于怎么参与的话呢，参与呢就比较简单，就是我们要去买入BNB， 你买的如果 BNB 越多呢，你获得的这个额度呢就会越多。那当你获得额度之后呢，到当天之后呢，你就用 BNB 呢去支付就可以了。那之后的话上线之后，你就可以把你手中这个或者这个 EDU 呢去出售就可以了操作就比较简单。那么对于二级市场呢，我们的比特币和以太坊呢，我们昨天有讲过在这个以太坊在1009万美金这个呢是一个关口，如果跌破的话，我们就需要去关注了。当然目前我们有看到在24小时的话，它有一个止跌的现象。那如果止跌的话，我们就可以分批的去买入分批买入。下面最大的一个点呢就是1800万美金的。那1800万美金这个破了之后呢，我们就要先等一等了先等一等。但是我认为可能近2天可能又有所反弹
好的，今天我们的分享呢就先到这里，还没关注红哥的可以点赞关注，我们下期再见，拜拜。